当呀，哈！我伫咧国外做生意真侪年啊，想要回来台湾买厝，敢有需要注意啥？问我就对啊啦。即马不动产甲经营珠宝的买卖，拢会进行客户审查。客户审查？是安尼啦。即马有一挂犯罪集团会利用房地产甲珠宝来洗钱，所以讲吼，房屋中介银楼拢会做客户审查做记录。哇，这够讲哦！安尼对你甲国家拢有保障啊！哦。请你支持洗钱防治措施，和金流透明，和世界好公平。以上由行政院洗钱防治办公室提供。